大家好，我是 Stone。对于咱们华人来说呀，如果把火车站当成一个观光景点的话，好像是一个笑话。但是在美国，有2个火车站就硬是挤进了世界游客最多的10大旅游景点。这2个火车站，一个是纽约的中央车站，另外一个就是今儿带大家参观的华盛顿联合火车站。联合火车站前面是一个站前小广场，走，我们过马路去看一看。这个站前小广场也叫哥伦布环岛，纪念美洲大陆的发现者哥伦布。前面这位双手交叉、目视前方、留着荷叶头型的白人男子啊，就是大名鼎鼎的哥伦布。哥伦布的左边有一个印第安人的雕像，代表着原住民；他的右边是一个欧洲人，代表着新移民。哥伦布前方的那个女子代表着他当时乘坐的船圣玛利亚号。纪念碑的顶部是一个地球仪，被4只美国秃鹰所环绕。这个头像是西班牙国王费尔南多和王后伊莎贝拉。当时的哥伦布是给这2口子打工才发现的新大陆。上边的英文写着纪念克里斯多福·哥伦布，他以崇高的信念和不屈的勇气给人类带来了一个新世界。哇，这么高的评价，斯东印象中上次好像是在平壤见过。这个男子的雕像代表着来自西方的新移民。这位新移民的脸，我们可以看到他面向的是美国政治的心脏——国会大厦。哥伦布环岛上还有一个自由中的仿制品，既然是仿制品，我 Stone 就不讲了。等我们下一个系列到费城看到真正的自由中 ，Stone 再给大家介绍。下面我们看一看联合火车站的建筑外观，它是一个新古典主义建筑，建于1907年。当时的美国经济上已经崛起，成为全球第1经济强国。美国的有权人和有钱人雄心勃勃，于是在首都建造了一座纪念碑式的火车站。好了，过马路我们进到火车站里面去看看。这个大门是模仿了罗马君士坦丁凯旋门。看完火车站的外观，我们来进入大厅看一看。哇，这位老哥这脸是摔的还是被挠的？进入大厅，室内空间比建筑外观更加富丽堂皇，室内的面积也明显比纽约的中央车站更大。先进入的是一个正厅，向左边走还有一个副厅。我们可以看到室内有好多这样的人物雕塑，这些雕塑是古罗马军团中的百夫长。百夫长呢，就是罗马军团中的职业军官，一般手下指挥100人，相当于今天的上尉。从刚才进门到现在，我们发现整个火车站里没有警察，没有保安，也没有 X 光机。再抬头看看这些古罗马军官的雕像，可能这里的治安就靠他们了吧。车站很大，旅客却很少。发现好几位东方面孔的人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咱们的同胞。穿过正厅的大门，我们来火车站的后面大厅来看一看。后面的大厅是一个商业中心，它有很多的商店和一个美食广场。这个就是 Amtrak， 美国的国营铁路公司，它的总部就在联合车站。美国的铁路是先有的私营，后来才有的国营。由于汽车和飞机的发展，从1920年代，美国的铁路就开始走下坡路。到了1970年代，私营铁路亏得受不了的时候，当时的总统尼克松成立了美国国营铁路客运公司，也就是这个 Amtrak。我们到美食城来看一看。这生意看上去有些惨淡呐，的确是受疫情影响很大，毕竟3年前不这样。吃完饭来到候车室里等待检票上车，前面这个门是通往站台的门。尽管在大厅和其他的地方没有见到警察保安，东想这里应该至少有一个检票的吧，没想到走到这里门自动打开，欢迎参观美丽火车站的站台。大家看到前面这些列车呢，就是美国的国营火车 Amtrak。火车也是随便上，没有检票的，只是列车开动后，列车员才一节一节车厢的走到旅客身边去检票。好了，斯东就要离开华盛顿了，因此华盛顿的景点节目也就告一段落了。下一站，斯东的目的地是美的的历史名城费城。从下一期开始，斯东将带您开启费城之旅。好，让我们费城再见。